加州小院，今天再来大家看看Home Depot 的我的鸟哈。主要是我想跟大家讲说，今年 Cut My Eyes 是有这个Clean and Easy 的 section， 然后我看它有 Maryland's Rose， 也有 Codas。所以我是很惊讶它有很多 Codas 的这玫瑰，所以大家可以参考看看。有一个我希望他们还有哈，来我找给大家看。Here， 看这是什么 Mother Pearl， 有这个玫瑰很特别，所以如果今年你有需要的话，赶快来看一看。好，我一个一个给大家看一下，还有这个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名字哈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这个 Internal Flame， OK， 这个是 Grand Amour， 这个是。Arch ship Desmond Tutu， 这个是风花月季吧，看一下，对，它这个是风花月季，那这个是主要是茶香月季，所以有点不一样，虽然都是红色的，有点不一样。 OK， 我主要是要来跟大家讲说它有这个系列，这个系列，然后这个系列的话稍微贵一点，大概我看一下是14块多吧，对，14.98，所以是15块钱。大家看一下哈，那当然有时我们最知名的 Double Delight 这个就不是，就这个就是就只有12块钱，所以它现在今年大概有分三个等级，有14.98的，有12.98的，还有最便宜的有。9.98的这种，可是今年我发现它有个特点，就是它每一种它都有标名字的，你看它的名字都标上了，虽然它的不是红色的，但是它的名字都已经标上了哈，所以大家去可以比较好的做搜寻。对，看一下，这看起来比较像风花月季，看到的照片，这个 piece。还是9.98，那还有一个看蛮爱的就是这个吧，这个茶香看起来很漂亮，有人知道这个茶香月季吗？有人有种吗？有种的给我们分享一下吧，看它长势怎么样，好吧。那当然还有这个白色的月季，伊丽莎白也有，大家都看一下，看有这里。哦，这个是 Pin Performance， OK， 伊丽莎白。对，我看到也有伊丽莎白，如果你要找的话，也是有找得到。这里 Queen Elizabeth， 9.98，很便宜哦。对。好吧，那就这样子。今天主要是跑来这里跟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 Climber American， Climber， 大家看一下还有什么。好吧，那就这样子，大家来这里参考看看。然后我也有去 Lowe's 也有看过了，其实他们带的货有些有重复，可是有些还是有点不一样。所以你们可以两家都比较看看，看哪一边你们比较喜欢。OK， 这个是 Google， 非常的便宜，才9.98，非常的棒，这个很漂亮，紫色的。OK， 那就这样子咯，加州小院，祝大家平安，下次见。